哇，这边有一群那个皮皮虾在吃那个藻类。今天大风蛮大，然后那个藻类都吹上来了。哇，你看，很多只啊！这里，好多密密麻麻。你看这里也有，一大圈。你看那边也有，那里也有。哎呦，像这种的话，你如果用手的话，你直接就会被夹到。你看他们在吃那个藻类，哇，太多了！你看，你们可能看不出来有很多。哦呦，你看这里有一只，哇，我能感觉到它的那个心脏跳动的感觉。这里有一只，哦呦，可以带啊！一下子我就捡了好多了。哇，这个地方是真的冷，看，皮皮虾，像这个扎一下很痛的。你看这个海面上面都是在漂浮的一堆那个藻类。今天运气还可以哦，一下子抓了这么多只皮皮虾。走吧，我们去前面去找哦。哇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八爪鱼，哎，快，准备钻到洞里面去了。哇，我赶紧给它抓起来啊！别，下面有缝。哇，我赶紧拉起来。哦呦，天哪！哇，这是要扯多少个10块钱？哇，他把我缠住了。哇哈哈，救命啊！哇，你看这个海洋世界里面，谁有它凶？太凶了吧！感觉像把刀在我手上这样子刮的感觉，你看一下子都出痧了。我觉得家里如果说有湿气的话，你们可以带一只这个八爪回去，刮痧、拔罐，去湿气，感觉还挺好的啊。八爪个头不错，可以给它带了。进来呀！这下面这个有漏没漏？有一个那个响螺在下面。你看，哇，好饱满的肉，看到没？哇，太爽了吧，这个不错吧，响螺。哎呦，哇，哎呦，我还以为说是一只石头蟹，你看一下我的大力神功，你看到没？厉害吧？哎呦，这下面藏了一只大螃蟹，哇，这只超级大呀！哦呦，你看这边，超大一只大螃蟹，哎呦，哇，哎，哇，跑出来了，哇，花盖蟹，哦呦，哇，飞，哦，太有劲了，哦呦，这只够大的，比我手掌都大，你看，赶紧进来，一下子。花盖蟹我平时找就只抓到这么小只，抓到这么大只的我还是比较少哦。我们再找一下吧，这个潮水好像已经开始涨了，你看。今天收获就是这个大只的花盖蟹，哇，太凶了吧！哇，我可怜的皮皮虾被它哇抓起来这样子，哇，像这个皮皮虾我也可以炒一盘看。走了，我回去了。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。